我这个眯了一会儿，眯着眯着，我丢你个嗨，眯到了9点钟，奶奶的！我一看不对呀，我操，9点钟了。但是我想了想，还是得出来直播，要不然不行啊，兄弟。这个接。哎，姐啊，这个收钱吧的收款码要不要装一个？免费装。我不是老板。哦，您不是老板。哦，不好意思啊，姐啊，打扰你了。其实这个我觉得不能在这种巷子里面跑，兄弟，总感觉好像兄弟们看到我以为我在干嘛呢，兄弟，那不行，算了，先走到大马路。主播来沧州，我请你吃火锅鸡，你带我地推，那奶奶的我打，我这个做个。你来广州，我带你飞。哎，姐啊，打扰一下，我们做那个收钱。哦，你这又来姐啊？哎呦，我这个来的太不巧了。姐，你们这个收钱吧手续费高不高0.25。那姐走了，那没得聊了，姐。你这用了多久了，姐？用了换了没多久。你之前是用什么的？我们的收银通。哦，收银通它是不好用，然后换了收钱吧，是吧？也不是吧，它也是0.25，差不多。哦，大概信号可能没你们这个信号这么好。哦，就收钱吧的信号稍微好一点。对。您是不是绑了那个建设的银行卡？没有。哦，就是随便绑了一张卡，他就给你做了0.25。有涨上去了吧？你平常晚上现在对账会看吗？看啊。因为0.25它不赚钱，我不知道业务员他给你装的。那我不知道，反正就是0.25。哦，现在晚上比如说扣完手续费，你看的还是0.25是吧？那就没问题，姐。那你记得看着点啊，要不然到时候涨上去你不知道的。有些套路是先给你搞0.25，然后再给你涨0.38，你可能就不知道嘛，对不对啊？那走了，姐啊。拜拜。姐，这边这家店全是您的是吧？对。哎呀，怪我老弟，这个我妈把我生晚了，我应该早点生就碰到你了。那走了，姐啊，拜拜。哎呀，舒服，差一点，这个老板娘装了，没办法。我以为收款码只有银行跟支付宝，哥，那你就认知稍微欠缺了一点。叔，不好意思啊，挡你路了，不好意思，叔啊。叔叔恶狠狠地给我摁了个喇叭，恶狠狠地看着我，但是没关系，把他当作没看到。哎，老板啊，哥，打扰一下，我们做那个收钱吧的。哦，不用吗？这个音响免费装的。哦，您这平常有没有人扫？哦，谢谢哥啊，拜拜。好，下一家，差一点又进村了啊！带兄弟们逛一下广州城中村，还是很有意思的。随时可能会看到一些很神奇的东西。哎，老板，哎哥，打扰一下，您是老板吧？我们做那个收钱吧的，你们现在这个建设银行用的怎么样？还行吧。扣点高不高？还行。我这个0.28。不高，他给你多少手续费哥？不高。他这个设备好不好用啊哥？然后这个音响，他这个音响不是有时候要连蓝牙的吧？他有没有自带网络的哥？有的，因为我们这个音箱的话，上面可以显示金额，就放在这边会比它的更方便。你这个不是只有手机才能看那个付款的记录嘛？那我们这个不会，那个机器上就可以直接看得到。不高嘛，而且我给你配一个那种扫码机嘛，就是扫别人的扫码机，不高嘛。而且手续费的话也能做到0.28左右，很便宜。不高嘛？它这个那不高是吧？他这个扫信用卡有没有限额的？我都很少用这个的。哦，很少用这个的，一般还是用这个机器用的多是吧？对。这个机器多少手续费哥？不高啊，你说太多我也不高。哦，好，谢谢哥啊，对，打扰你了哥，拜拜。这个里面有打台球的，兄弟。我听了不高，兄弟们，原来老板他说不高。兄弟们不高，听错了，兄弟，我以为不高，哎，不高，我在想可以聊一下，兄弟，结果他说是不高，塘下村嘛，我不知道这是什么地方，兄弟，反正问一问，一切皆有可能。问一下，哎哥，打扰一下，那个您是老板啊？不是。哎，老板他不在店里吗？不在。哎呀，我想找他聊一下这个收款码。不用了，那个他有了这个门庭若市啊，这个是什么牌子的哥？我倒第一次见哦。这有点高级哦，这老板一般平常啥时候会过来哥？老板不过来这里。哦，不过来这边，那这个是谁在负责？
因为这个牌子没见过。店长来。哦，店长在负责是吧？店长他下班了。店长下班了。哦，好的好的，就不是您在负责啊。不是。好，谢谢哥，打扰你了哥，拜拜。没事。这个门庭若市这个牌子没见过，属实没见过，属实没见过，什么牌子都有，兄弟们。商家都烦你们，哎呀，我爱说实话，兄弟们，做业务嘛就是这样的，没办法的。而且商家了，他其实你会发现啊，碰到一些有格局的老板，他会很欣赏你的，他很愿意跟你聊天的。那属实没有办法，那没办法，好歹开一个，开了，兄弟们开了。肯定更不相信啊。哎，老板啊，你们这个惠来米现在用的怎么样？惠来米我们没有用哦，惠来米是吧？啊，对，这手续费高不高哥？一般般吧。我这个0.28，看看有没有机会。差不多。哦，差不多。这时候我这是朋友装的。哦，朋友装的。对，抱歉。那确实不能装，等会装了这个朋友都没得搞了哥。谢谢哥，哥怪我没有早点认识你哥。没事。对，等我如果以后有机会。有机会吧，你也不是跑一天，好吧？那我加你个微信了，这话说的没毛病哥。到时候如果你哪天有机会给老弟装一个了，我这个收钱吧也好用的。行。对，来装一个，谢谢哥。扫我吧。OK，没问题哥。这惠来米用了多久了哥？几年了吧？几年了？以前一开始的时候很低的哦，0.1哦。是。后面涨着就涨到应该0.25还是0.28哥？差不多其实。差不多。对，朋友的就他会稍微对，那你这朋友还是没毛病的哥，他给的也不高。你还在玩直播啊？那必须啊哥，你看，这搞得70多个人了啊，对吧？高的时候其实搞到过1000人，但是最近掉下来了，是不是？所以说什么？我看一下啊，你看这个老哥可以啊哥，说明你什么？你能发大财。我的妈！你看我这直播间很少有人说客户是不错的，你看这老哥是可以的，兄弟们。你是这样子说是吧？啊，绝对能发财。哥，要么实在不行，你还有没有别的店？我现在没有。一定会有的哥，你这个性格一定有。到时候有了你跟我说一下。行，到时候再说。看机会我也能成为一下你朋友，帮我。没有，我那个我留了有微信。哦，好的，没问题哥。好，那走了哥，拜拜。这老板性格好啊，兄弟们，性格好的才能发财。这老是那些进去骂你的，一般也就这样。问一下，哎，老板哥，打扰一下，我们做那个，哎呦，这个哥也装收钱吧的，不是？哥，你这收钱吧手续费高不高？不高。他给你多少手续费哥？当然最低。我0.28。他这个是0.2几啊？不用了，不用吗？都已经有了，没变化了。哎哥，您这个收钱吧用的多还是自己的码用的比较多？都差不多。你这个高的话，其实我可以帮你换个低的，因为不用。哦，都不用了是吧？OK。那个业务员现在还有没有跟你再联系啊？因为都有。哦，就经常还会帮你来维护是吧？都有。OK，好，谢谢哥啊，打扰你了哥，拜拜。这个今天晚上开播，总感觉好像热闹一点。为啥你们那里的老板都用聚合收款，我们这里用支付宝、微信嘛？哥，一般大城市了，他一般都是用这种聚合收款的。哪个？这个？你这兄弟老喜欢看美女，能卖出去就很牛逼了。稍等，兄弟，稍等，看不到。对啊，欢迎兄弟们走进阿伟直播间，小伟直播间，对，刚刚开播，刚刚上线。兄弟们喜欢小伟的兄弟啊，给我点播小关注啊！我们来自浙江宁波的小伙子，我是浙江的兄弟们。我们直播主要是给兄弟们传递一下我们阿伟的日常工作，让兄弟们遇到挫折的时候，永远能保持一个乐观的心态啊！对，乐观的心态，这是我所想传递的。阿伟是印度华人，也说的也有点像，我确实长得有点像印度啊。哎，老板，哎哥，打扰你玩游戏嘞。怎么了？收钱吧，看看有没有。不用。哦，不用。哥，你这个游戏打得有点激动哦。必须的。必须的。哥，你这个音响有没有装？这个音响。你不要拍我，不要拍我。那我拍我自己，不好意思啊。那不用。不用吗？不用。这个音响免费装。什么都不用，我有了。哦，就只用自己的码。有了。OK，哥，加油啊！打上王者有人没有？
快了，快了，实在不行我带你。不用了，不要的要带着爸爸的。那走了个啊，不好意思啊，下一家，宁波，我是宁波慈溪的兄弟们，慈溪的，教你们如何在这个社会中，对吧？用一个好的心态去面对很多东西啊，兄弟们，其实还是能学到一些东西的，讲话的技术，对吧？情商还有人情世故这一块，兄弟们，像我们这种其实很容易出门在外会引起很多的。